大家好，我是晶晶。今天我们来做奶油甜甜圈。盆中放入所有食材，因为盐是抑制酵母发酵的，我们最好将盐和酵母隔开放。酵母完全溶于牛奶后，将面粉搅拌成絮状。下手揉面，这个面团有一点粘手，教给大家一个方法：案板上涂一点黄油，继续揉面，这样面团就很容易变得光滑了。多加的一点黄油也会使面团更加柔软。揉好后盖上保鲜膜，让面团休息30分钟。这之后的视频被我不小心删掉了。休息好后揉面1分钟，分成均等的8份，盖上保鲜膜，让小面团休息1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来准备烘焙纸。将烘焙纸剪成边长10厘米左右的正方形，8张。小面团休息好后，手上沾一点面粉，翻过来排出面团中的空气，然后揉成圆形，底部捏紧。这个时候，小面团的表面依然是很光滑的。让面团发酵至2倍大，夏天的话室温就可以。发酵好后，锅中油烧热至170度，带着烘焙纸放入面团，一面炸90秒左右。这个时候烘焙纸就会自己脱落，脱落后捞出扔掉。一面炸至金黄后翻面，继续炸90秒。像这样2面都变成金黄色后，捞出控油。炸的过程中一定要控制好油温，火太大的话，油温过高，面团炸出来颜色会很深，并且会炸出气泡，不会影响口感，但是很影响颜值。炸好后完全放凉。我们来打发奶油。低温环境下，奶油比较容易打发。加入白砂糖，低速打发1分钟。加入几滴香草精，不喜欢的可以不加。高速打发2分钟。加入几滴白兰地或者白葡萄酒。加了酒精的奶油很快变成半固体状，我们需要稍微浓厚一点的奶油。打发好后装入裱花袋。用之前放入冰箱冷藏。放凉后的面包沾上细白砂糖，不要沾得太多。粘好后，用筷子在侧边戳出一个小孔，插进去，用手画圈，在面包里面弄出个空心。弄好后，将裱花袋口插入小孔，多挤一点奶油。挤的过程中能感觉到面包在慢慢膨胀。挤好后就可以吃了，放在冰箱里冷藏1小时以上更加美味。冰箱冷藏可以放3天，你也快点试试吧。